各位評委大家好，我係 Define 部負責人 Derek。今次參加嘅項目係全港首個整合 data.gov.hk 加 CSDI 加 data.europa.eu 三重開放數據嘅 DPP 解決方案，專幫大灣區服裝中小企應對2026年歐盟強制性要求，將合規負擔變成歐洲市場增長嘅機遇，完全契合智慧經濟嘅主題。2026年歐盟 DPP 唔合規將會影響4%全球營業額，佢更加係張信任嘅門票。Define 部不僅幫中小企過關，更加會將強制收集嘅數據轉化成為提升銷量、防假冒嘅商業動力，打破傳統工具只係打聽唔增值嘅局限。中小企面對兩大嘅難題，80%缺實 GTN、PEF 等強制數據，歐盟同本地開放數據、空間物流三者數據分割，導致出口成本增加20至30%，審計失敗達至40%。中小企業老闆都講，根本冇能力一邊對接歐盟嘅規則，一邊整合本地嘅數據，而呢啲正正係我哋要解決嘅痛點。Define 部靠四大功能解決問題，全部基於三重數據整合，收集歐盟強制數據，生成合規嘅 DPP。QR Code、NFC、RFID 標籤經過歐洲數據 CSDI 雙重驗證，實時同步法規，唔需要人工修改，提供手動 CSV、API 三重上傳方式，照顧中小企業實際嘅需求。用呢件恤衫作為例子，中小企提供 GTN 多層供應鏈數據，再通過 data.gov.hk 工廠排放、CSDI 物流路線、data.europa.eu PEF 驗證數據強化，節省50%行政工作，確保100%通過歐盟審計。三重數據帶來四大實質嘅價值：預測歐洲 PEF 產品需求，實現全球供應鏈追溯，生成歐盟認可嘅碳足跡，標記認可回收點，每一項都直接優化業務。5步自動化流程：數據上傳、實時驗證、標籤編碼、雙重驗證、DPP 訪問、同步更新、洞察分析，全程都唔需要人工介入，簡潔而且高效。四大功能都有量化嘅效益，消除100%歐盟數據缺口，審計失敗率降至60%，95% 中小企可以獲取綠色關稅，每月節省30小時法規研究嘅時間。影響完全可以量化，成本上減30%，貨件延誤，節省數據平台年費 ，ESG 上降25%，碳排放增加歐盟補助申請機會，合規上審計合格率由60%增至95%，支持500個以上產品擴展，匹配中小企成長。市場機遇龐大，灣區15000間服裝中小企，90%都無法整合三重數據。我哋香港首間同埋唯一一間做到呢方面嘅方案，30分鐘就能輕鬆上手。發展路線圖完全對齊今次 Hackathon 嘅時間表。我哋嘅 roadmap 清晰而且落地，11月提交 prototype，12月培訓優化，1月決賽演示，3月 beta 上線。團隊成員都有累計超過18年 RFID 歐盟合規經驗，確保方案可行而且落地。最後懇請各位陪審驗證 Define 部帶來香港智慧經濟新嘅機遇。我哋透過三重開放數據整合，解決企業合規嘅痛點，培育數字生態，完全吻合比賽創新、人才、經濟增長三大目標。期待贏得今次嘅比賽。多謝各位。